是内地实力派演员，他们是小品界的黄金搭档，他曾凭借九三版包青天展昭这一角色家喻户晓，他饰演的每一个角色都给观众留下深刻的印象，戏中他扮演的铁血硬汉深入人心，他们来到越战越勇的舞台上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故事，让我们拭目以待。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欢迎各位收看中央电视台综艺频道的《越战越勇》。本栏目由节能冰箱领导品牌荣升冰箱独家冠名播出，荣升冰箱质量保证。在这里欢迎所有的朋友通过屏幕下方的报名电话、报名邮箱以及手机软件天籁 K 歌《越战越勇》报名专区参与我们的节目，我们在这个舞台等着你的挑战。今天来到我们现场进行挑战的都是大家喜爱的影视演员，当然在他们登台挑战之前，首先还是为各位介绍一下本场的五位评委，他们是歌手耿维华、音乐人郭峰、歌手祖海、歌手彭越、曾经想当歌手但是当了主持人的方琼。接下来通过短片了解一下，第一位登台挑战的是哪一位大家喜爱的影视演员，请看大屏幕。20多年前，他在电视剧《露露女人何景》中扮演狗剩媳妇一角，为观众所熟知。你哭了。从事演艺事业40余年，他饰演的每一个角色都给观众留下深刻的印象。卡到马路牙子上了。你以为我这开银楼呢？他就是影视演员杜宁林，掌声有请杜宁林，有请，欢迎杜老师，国家一级演员，著名的影视演员。当然，我个人最喜欢杜老师在《露露女人和景》当中扮演狗剩他媳妇儿。杜老，您当初是怎么学的表演呀？在火车上，我遇到了陈铎老师。陈铎老师就是话说长江。对，他是回上海，我是回济南，那么在上海开往北京的列车上我们俩就遇相遇了，那时候我应该是16岁。后来提起这件事情，陈铎老师说，我就是看见你老照顾你旁边那个老太太，后来那老太太到天津时候就下火车了，然后陈铎老师就过来了，就说，哎，你这刚才这人是你奶奶吗？什么这样聊起来了。那个老人家跟你不认识，就是坐在我旁边一个老太太，我就是帮她倒水啊什么的这样，但是我心里没，我没有记住，陈铎老师记住了。后来陈老师就陪着我考了很多剧院团，但是我都没有考上。没考上啊。真的是人生就是这样，当你觉得什么都没有希望的时候，那希望就来了。考煤矿工团也是因为我去那儿的时候，人家考官说我们现在已经招完了，我记得特别清楚一句话是，他说如果你特别好也没有希望了。我说我这么远来了还花了好几毛钱的汽车费哈。既然你们也不要我，我就没有任何思想负担的情况下给他们朗诵了一首诗。你现在还会记得吗？那是一个除夕的夜晚，我们的军舰正要拔锚起航，但是突然接到一个命令，让我们去迎接一位首长。是谁呢？是谁呢？到底是谁呢？大家都在苦苦地猜想。江汉关的大钟敲了11下，岸上突然发出了春雷般的巨响，一位身材魁梧的巨人出现在前方。反正就是我念完这首诗以后，他们就从抽屉里拿出一小本说，来来来，把电话写下来。在煤矿工团得了国家一级演员，得到了中国话剧金狮奖，包括拍篱笆狗、露露警得的飞天奖，什么都是我的。我就是一辈子没换过单位，但是就是中间去了中央戏剧学院学习了几年。您那个时候是什么情况啊？我的小孩1岁多的时候，完了我就上中戏2年住校。天哪。孩子怎么办？孩子76天送托儿所。
那你那时候牺牲够大的呀。不觉得是牺牲，就觉得那个演戏特别好。我知道演员经常去外地一拍戏就是几个月。对 对, 对这个过程当中您和孩子见面是不是也会很少啊？是很少，应该那个时候应该一年有八个月的时间在外面吧。八个月的时间。所以你们孩子会不会说，妈妈你这一年什么时候能好好的陪我玩几天，会跟您撒娇或抱怨吗？反正我知道我儿子学的第一句话就是妈妈早点回来。所以听到这句话的时候还挺心酸的。您去拍戏的时候他会去探班吗？会呀、啊、去当助理。当助理、嗯、上学的时候只要放寒暑假就去当助理，拿凳子啊打水啊。在深圳的时候我们拍一场那下雨的戏，那水龙头哗的浇，导演喊停，我儿子抱着羽绒哗跑上，一下就把我给抱起来了、啊、然后那个吴君如说这一下就看出谁是亲的谁是后的。您这出去不用照顾孩子，孩子都来照顾您。因为他知道我的工作非常重要，他知道我的工作是你有多大的伤多大的什么都不能下来的这个火线。有一次拍戏300场戏拍了200场腿摔那里还有100多场我就跪着拍的。那你再有事你不可能说我的腿我坏了我拍不了了，不可以打的吊针你也要去拍这戏。所以这些儿子也都知道、嗯、也知道妈妈在外面特别的不容易。他知道他都知道。 嗯, 嗯，所以这就是身教胜于言传。对对吧。听说今天公子也来我们现场了是吧，掌声有请叶涵。还说妈妈在你小时候照顾的不多，你看都照顾成啥样了。主要是自己照顾自己照顾成这样了。小学5、6年级开始就自己做饭。现在吃饭呢他照顾我，妈你这肉熟了你吃这块，妈你蘸点这个佐料你吃这块，都是他照顾我，我不太会这些事情。小时候妈妈那么忙陪你的时间那么少，你有没有那一刹那就是挺埋怨的或者有点抱怨的？那肯定是有，肯定有，这对肯定会有。对，幼儿园的时候，印象特别深刻的一件事情，就是有一年过三八妇女节，然后当妈的都下班，就提前放假，把孩子都接回去，然后呢，整个幼儿园只有我一个人坐在那儿没人接。后来是老师给我领回他们家去。老师跟你解释了，你的妈妈不过三八妇女节。是是是是。所以刚才你妈妈说你去探班、嗯、你去照顾都是你去来照顾妈妈是吗？也我想那会儿其实想法也很简单，就是因为我妈一年4部戏的话就是8到10个月不在北京，然后我放假我在北京的话就是也是看不到，在剧组还能看到妈妈嘛，对吧、嗯、所以那会儿就跟着妈妈一起去剧组。你是自己一个人去还是让妈妈带？经常是自己一个人去。对，小学有一次从北京坐到四川坐了3天3夜、嗯、自己一个人在火车上跟着两个解放军叔叔。哦，所以你妈妈今天的成功有一半都是你在默默的支持和照顾着她是吗？比较省心吧。哎，你是哪个学校毕业的呀？本科是在山东大学，然后研究生是香港中文大学。啊、哦呦、嗯、天哪。对，还说妈妈没教你。你是不用扬鞭自奋蹄的这种孩子是吗？就是妈妈对工作的这种态度能看到，因为我还没上小学的时候也去过剧组。像我妈她早晨有4、5点钟去起来化妆，对，然后晚上能拍夜戏可能2、3点钟，还有这种连轴转的这种、嗯、孩子会看到我的工作是这么辛苦，而且是义不容辞。我觉得对孩子是一种潜移默化吧，就是给孩子在做榜样嘛。对，是、啊、哎，所以我能问你，香港中文大学毕业之后你为什么没有选择在香港工作？后来他悄悄地跟我说，他说我怕我要是不回来那咱们见面的时间更少了。我当时在图书馆然后翻手机翻到了一篇文章，嗯，然后那篇文章就是说如果你跟父母是异地，我给你算一算你一共还能跟父母待多少个小时，如果是30岁的话就是不到6个月。当时在图书馆抱头痛哭，这真的是你算了算，就是我大学不在北京对吧，然后我在山东大学还有一个研究生，然后香港中文大学是我第二个研究生学位，然后对外地读了8年书。而且你再联想一下自己的成长的这个过程，
本来以前也没跟妈妈在一起太长时间。所以杜老师您多幸福呀，这个虽然可能这一路拍戏付出了很多的辛苦和努力，但是我觉得真的看到儿子这么成功这么孝顺，我觉得那歌怎么唱来着，不白活一回，您这辈子真的不白活一回，太幸运了，有这么一个特别懂事特别能够理解人的儿子。还真不知道这个好演员唱歌算不算衡量的一个标准。今天来到越战越勇，您这一关肯定要过，这样找一下当年您去面试的那种感觉。今天成也罢败也罢，来都来了，反正那个票也不给你报。加油杜老师。是是，好，谢谢。唱都唱完了，咋还感觉比刚才还紧张了呢？其实我们演出都是表演性质的，这种被人家审判的这种感觉不一样。就是竞技性质的，您没参加过？没有参加过。其实我们的评委啊，今天来不是来批评的，我来之前都嘱咐了，今天主要以赞扬为主，对不对？那多没意思啊！朗诵和唱歌的这个位置，我今天请教各位老师，我真的就统一不了。我朗诵我非常自信，但是唱歌的时候我就找不着那个位置，我觉得我使不上劲儿。那当然了，因为朗诵的时候跟唱歌的时候它是两种发声方法。是是是，因为唱歌它可能需要气息、通道和位置，它是要三个点全部要平衡起来，要统一起来的。我觉得其实杜老师他的高音比中音更好，你唱中声区的时候就用上你朗诵的感觉就对了。谢谢老师。谢谢谢谢，挺好的挺好的。好，谢谢。对于杜老师来讲，今天也是在舞台上感受一下我们的歌唱演员有多么不容易，没准将来有一天您接的一个角色他是一个歌唱家。是这样，我非常感谢给我这次机会，咱们越战越勇，我非常感谢，感谢导演。谢谢您，客气。来，今天我们的杜宁林老师是今天第一位登台的选手，所以首先请您到我们的擂主区等待下一位对手。来，这边请。接下来让我们通过短片了解一下第二位登台挑战的演员，他是谁呢？一起来看。他是内地实力派演员，无论话剧还是影视剧，他用精湛的演技刻画出众多为人所熟知的角色。太匆匆，戏里戏外的王班究竟有哪些不同？家人的到场会给大家带来怎样的惊喜？让我们共同期待。掌声有请今天的二号挑战选手，青年演员王班，有请。你好，欢迎你，王班。Hello， 好久不见。好久不见。怎么就好久不见了？我们原来一块演过戏呀。是的呢，十几年了。
但你还依然的美貌，我还依然的俊朗。方晴那个时候扮演的角色是什么类型的？哇，特有挑战，我记得是个村姑吧。是吗？我记得对不对？哎哥，你要这样聊天的话就没意思了。我是想跟你套近乎啊，我没聊对是吗？当然了，什么叫村姑啊？方晴这种气质，她即使演村姑也能演出那种偶像剧女演员的那种白白净净嫩嫩的。其实我还真有点不信，但是导演告诉我他有视频为证，我们来看一下。不会吧？根本就嚼不烂嘛，太难吃了。哎，客官，这真是我们店里最好吃的东西了，平时我们过年都吃不上一回。对，是啊，要不是你们今天来，我们那猪才舍得杀呢。我说不好吃就不好吃，你还敢顶嘴？你看我打你的。干什么？有话好好说嘛。还没有人敢在咕噜酒店撒野呢。那是我人生当中第一次拍这么演员阵容非常强大的这样的一个戏。我记得有一次我去你屋玩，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印象，然后咱们剧里还有一个小伙子跟我说，你知道他女朋友是谁吗？我说不知道。他说曹颖。那时候曹颖可火了，你知道吗？他那时候而且我那时候也是刚刚当主持人，曹颖对我来说那是榜样啊，主持前辈啊。当然那时候嘘，别说，谁都不知道。拍这部戏最大的收获让我知道了那时候曹颖的男朋友是谁啊。其实那个时候我更多的时间是帮方琼老师当司机。哪有、啊、因为那个时候我在组里头好像有一辆车，那个拍摄基地离城里头还特别远，所以这帮小朋友以方琼为主的哈，然后说呀想进城。对对对，我说没问题，上车，我就经常充当他的司机了。今年很多人在关注你现在演的一部戏，也是在我们中央台播的《毛泽东三兄弟》当中，你扮演的是毛泽东。以前你有想过你能扮演一代伟人？有这个愿望，比我像的老师们、各位演员们太多太多了。我这个除了个头没什么优势，与其是这样，我说不如就是把主席的一些典型特征，有一些我觉得就够了。电视连续剧嘛，连续看着连续看着，他就被我的神似也许就带入了，他就肯定忘却啊、哦、他原来叫王班，其实他现在演的是毛泽东。那你是上的哪所学校呢？我考中戏啊，其实这个缘是从《红楼梦》开始的。我们有一个化妆师天天跟我化妆的时候就老忽悠我说，哎呦王班，你这条件这么好，你怎么不考艺术院校啊？我说艺术院校，是什么情况？考上艺术院校，你每天就可以这样吃盒饭、住剧组，然后呢，你这个还有人给你照相。哎呦，我说那我想考，他说旁边就有一个学院，叫电影学院。然后我就去了。很遗憾，那时候电影学院给我的印象其实不太好，为什么？正在整修中。我说这怎么连个篮球场都没有，都遍地的荒草。我站那儿寻思半天，我说不行，这不是艺术院校。没想到人家现在电影学院，你看看，我就觉得，是吧？这就是命运，正好赶上人家在装修前嘛。是不是没考上？真了解我。然后呢，我又后来又听说有个地方叫中央戏剧学院，我就去了。这是在中央戏剧学院的院内吧？对对对。这是你们班全体同学吗？全体同学。总共应该是17个吧？你看，我介绍一下啊，这是我们班长胡军，啊，对对对，后面是陈小艺，是不是江山，徐帆，对对对，李洪涛，你在哪儿呢？我在这儿，啊，这是你，你们班同学你最小吧？我进学校的时候还不到17岁，天哪！对对对，应该是全院最小的，也是我们班最小的，对。咱们聊完了事业，我是迫不及待地进入下一话题。哎呀，你终于说到了，我都快急死了，这是多少啊，多少人感兴趣的事儿。咱们聊聊童年的事业吧。啊，咱们聊完事业该聊家庭了，家庭这段你聊，你已经抛出了这个。我是那么八卦的人吗？其实我也不是，我怎么能说那么早的时候我就知道他跟曹颖在搞对象了？第一个爆料的就是你吧、啊、我从来没有说过。我知道还当你的司机了，这个小秘密自己在心里憋着，你知道不能跟别人说，这是一种什么状态吗？
说说你们俩怎么认识的呀？他就是在一个楼道里的，就那么一个刹那，就那么一个背影，就那么一条背带裤，就那么瀑布一样的长发，我就觉得哎呦完了，就觉得这个人是应该跟我有一种怎么说呢，叫有一种关系。哎，你能告诉我你们俩谁追的谁吗？当然是他追我追的他呀。反正我记得当初人家跟我说的时候，你知道王班哥那劲儿，我为什么要问你们俩谁追的谁？真的，他的那种感觉完全就像是曹颖追的他似的。就有点那个人数理不出那劲儿哈。所以接下来这个环节我也是非常迫不及待了，因为我可能要说是请上王班的太太，但是我更想说有请王班的太太曹颖回家。有请。你好。啊，偶像偶像偶像。我本来好好的，你一句回家我差点哭出来。说实话，真的是在我来，从我来到这个工作单位是一直在听到很多关于你的故事。之前我一直是演员，真正给我机会的就是中央电视台这个平台，不管是什么时候随时，就像你说是回家的感觉，我也是有这样的感觉。而且当年的大观他们都说每一期节目都像一个小春晚一样。那时候是周六直播，周五晚上我们都是有一次彩排的审查，然后常常节目就被毙掉。然后有一次最恐怖的时候，周五彩排的时候我们节目90%被毙掉了，没节目。然后我就那个时候王老师还记得，他送我到台里去，因为我们从早上开始，我现拿了一个小品的本子，我除了整个主持节目的稿子要重新来过，然后我还排了一个小品。当时觉得自己特聪明，就你甭管什么事我都能够摆平。他有一个绰号叫曹铁人，对。但实际上那么紧急，更换了台本、节目，包括主持人的台词，然后晚上的直播顺利吗？非常顺利，班哥。当人家曹颖站在这舞台上的时候，你就应该表达感谢了。我们一直在帮你铺垫，接下来情绪到了。其实说心里话，我觉得一个男人的事业哈，生活，你一定是离不开你的那个亲爱的另一半的，这毫无疑问。像今天来上这个节目，其实作为我本人来说，这些类型的节目我有点望而生畏，所以今天我一看咱中央台的节目叫越战越勇，我一看有点适合我的气质哈，我就来了。但是呢，别人他们又说能不能这个把你的另一半请来，其实我有点怎么说呢，有点害羞，因为我们俩工作上其实是特别相对独立的，所以我们在一起的这种不多哈，真的是不多。对，同台的机会其实很少。对，来给我一个机会哈。哦。哎，我能问一下吗？你们会在孩子面前秀恩爱吗？经常。其实我们之前因为有参加了一个节目，我们家的王老师就发出了一个感慨，说我做一个前辈，我微博的人数没有我儿子多。啊。就那个时候突然间很多人就会很喜欢我们家的小王子。但其实今天小王子也来了，咱们给请上来好不好？来吧，来，掌声有请王子。他总算等到这一刻，早就准备上来了。因为他在底下真的坐了很久，他一直跟我说爸爸呢，说我什么时候能去找爸爸。你好你好，听说大家都很喜欢你是因为你帅是吗？不是。你觉得你帅还是叔叔帅？丑。我丑啊？对，我丑。瞧瞧，那么帅，您那么谦虚。 我能问一下，你说你这么丑是随了谁啊？我爸爸丑。我爸爸丑是我丑。你爸爸在家唱歌吗？唱。你爸爸唱的好听吗？好听。好听啊。那你呢？你一定唱的也不错吧。我们有一个道具，配合这个道具之后呢，我们想听你唱两句好不好？三二一。哇，有蛋糕哎，宝贝，我们给爸爸过生日好不好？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这里要告诉大家，在我们录制节目的今天，也是王班的生日，很有意义。掌声有请王班的妈妈。王班已经很久没有在过生日这天是和儿子在一起了。哎，爸爸过生日呢，你替爸爸许个愿好不好？我能告诉你，祝爸爸健康长寿。因为爸爸今天过生日，所以你要给爸爸表演一个节目。也行 OK。 哦，爸爸今天的生日，你唱一首《哭吧》。多好的儿子，太感动了。男人哭吧哭吧哭吧不是罪，常常哭鼻就眼泪的滋味。还有辣妹子辣，来再唱一个。辣妹子辣，辣妹子辣，辣妹子从小不怕辣。好，哎呦，好棒！哎，再给我们一个机会，让他唱唱那个叫什么《越过山丘》。越过山丘，虽然你白了头，喋喋不休，是我你的哀愁。要不然你在这舞台上越战越勇，我们走了去。真不好意思啊，家庭生活，我觉得很好，很真实。因为过生日，首先一家人能够团聚在一起，包括其实中间一些打闹，那才是最幸福的时刻。感谢节目组，然后在我生日的时候，然后送来了这个我还有我儿子都喜欢的蛋糕。对，我没想到这个生日是在舞台上出现。其实刚才那个王班在台上也说了，说他妈妈来了，这是我婆婆。对，我觉得因为其实我们之前对不起，我们之前还是比较完整的家，但是就是前几天我公公刚走，对，所以今天因为也赶上王班过生日嘛，我就觉得，就这一瞬间又是一个纪念吧，应该这么想。所以我觉得每次上节目能够跟家人在一起，其实你会留下很多的回忆，这是很重要的事情嘛。就是想说，也一起再多留一个纪念吧，因为我觉得每一次能够一家人的画面，在你的未来后。以后的日子里面都会是你觉得人生中特别特别就是闪光的，可以值得回忆的，不可或缺的那些片段。你怎么了宝贝？那爸爸生日，因为你知道吗？哎呦我儿子。谢谢。那今天过生日，王班许一个愿，吹下蜡烛，这个愿望就有可能会实现。愿望是不应该说出来的，但是我特别愿意在今天，在此时此刻啊，借助中央台的平台，借助节目组给我提供的这个机会，这么美丽的蛋糕，我还是愿意把愿望说出来。因为父亲不在了，家里只有一个宝了，就是我妈妈，所以呢，这个愿望我献给天下所有的妈妈，所有的亲人，愿他们身体健康，天天开开心心。妈妈，我爱你。来，王子，接下来给你一个任务，我们一起把蜡烛吹灭，好不好？一起吧，来的，三二一。生日快乐！大声喊爸爸加油！爸爸加油！有有有！爸爸一定加油，儿子！来，耶！来吃蛋糕了啊，每块25啊！狼烟起，江山北望。席卷马场，似剑气如霜。心似黄河水茫茫，20年纵横间，谁能相抗？恨与狂，长刀所向，多少手足忠魂埋骨他乡。可惜白死保家国。
人叹息，更无语，血泪满眶。马蹄难驱，人未亡，人未亡，草青黄，尘飞扬。我愿守土不开疆，堂堂中国要让四方来喝。马蹄难驱，人未亡，人未亡，草青黄，尘飞扬。我愿守土不开疆，堂堂中国要让四方。谢谢王班，说实话唱得真不错，但是我是人比较直，你唱得没有王子好。夸我儿子我一点意见都没有。唱得太拘束了，你儿子是那种天马行空的。来，我们听一下郭峰老师给我们点评一下。王班你好，原来只是在荧幕上经常看见你哈，没有想到哈今天能够听见你的真实的唱歌，吓一大跳，啊，真的唱得挺好的。从表演方面哈，你的那个劲儿、那种感觉和这个精忠报国的这首歌曲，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吻合。基本上是按卡拉 OK 唱的。不错，我觉得在演员当中，你应该是唱的还是非常好的。谢谢。接下来，让我们请回当前的擂主，有请杜宁林老师，有请。接下来有请二位共同步入梦想挑战区，有请。这一轮也是我们今晚挑战的第一轮投票，首先我们从方琼开始。我在这个舞台上从来没有羡慕过杨帆，因为我觉得杨帆从头站到尾，做评委可以坐着，但此刻我觉得评委这个位置确实不太好坐。那你站着投。好难呀。杜老师，我们真的是看着您的戏长大的，您也给我们树立了榜样，可能对于孩子的教育来说，可能自己的努力是对孩子更好的一个警醒提示，包括起到榜样作用。所以说到孩子，刚才吧王子特别在这个舞台上特别期待爸爸能够加油油油油哈，所以呢我就想这个照顾一下小朋友的情绪，这个别一下就把他爸爸给摁下去是吧，所以我就先支持一下王班。杜老师您希望您能理解我好吗？不好意思杜老师，我就先让孩子高兴一下啊。恒月，只说两位艺术家在舞台上对这首歌的表现力，那我认为王班老师的精忠报国要比您唱的《天路》会好一些，我会把反对票不好意思投给你杜老师。祖海，我听了杜老师唱完之后，哎，我心里面觉得特别的踏实。我发现到 B 段的时候你是越唱越好越唱越好，最后到那个高音就是整个你的歌曲达到了一个高潮，让我们觉得特别过瘾听着。所以呢王班这票呢我必须要投给你，不好意思啊。郭峰老师，啊，太难了。王班我也非常喜欢，杜老师也非常喜欢，这个问题我就不答了。下面给耿老师啊，让他去啊。所以反对票投给了对王班。王班，您看做综艺节目一定要在这个时候制造悬念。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你想知道结果吗？下期再见。他们呀，都不想得罪你们二位。这个节目其实很难的。论唱，杜大姐，王班老师稍好一点，
把他先留下，好吧？好，我把反对票投给杜老师。两位老师都非常的大气，所以在这里我要宣布，这一轮我们新一任的擂主产生，他就是王斑。当然，我们也要感谢杜大姐在第一轮当中给我们带来的精彩表现。王斑，请拿起下面的这支话筒。现在你成为了新的擂主，你会到擂主区去等下面的对手。当然了，让我们在这里也把再一次最热烈的掌声也送给杜明林老师，谢谢您，加油！谢谢您，杜老师。明林唱得很好，对。让我们依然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今晚的第三位影视演员是谁，一起来看。好久好久好久，他是红高粱里的罗汉，他是火蓝刀锋里的兽营教官武刚，他还是芈月传里的初里吉。戏中他扮演的铁血硬汉深入人心，生活中他却是一位感情细腻的男人，他就是影视演员宋嘉伦。掌声有请今晚的三号挑战选手，有请著名影视演员宋嘉伦，有请。宋老师好。大家好，各位老师好。这个胡子一留我都有点认不出来了，但是我要说宋嘉伦老师拍过的几个影视作品都是近期非常热播的电视剧，请问您是学表演出身吗？我不是，其实我小时候最大的梦想是当一个足球运动员，然后在一个特别偶然的机会，我考到了部队的文工团。哦，一说到演员，包括其实刚才跟王斑聊天的时候也是这样，其实我们很多观众他是非常羡慕非常向往说演员的生活，哎呦，那一天都是闪光灯、摄像机、鲜花、掌声，但真的演员做一个演员像我们想象的都是好吗？没错，比如说其实我现在就特别羡慕王斑老师这个画面，你看他抱着他的儿子啊，其实我的宝贝跟他的宝贝是一个幼儿园的，但是我很少有机会能在家里陪我的宝贝。你这么一说，王斑也挺奇怪的是吧，一看王斑也是很少接孩子，你不知道你们两个人孩子在一个幼儿园？不知道。你们孩子几岁？四岁。男孩女孩啊？女孩。我女儿在三岁之前她一直认为她爸爸就是在飞机场工作的。为什么？因为她总去机场接我送我。啊，你爸爸做什么工作的？我爸爸是空姐。不，我们这行没办法，有些时候回不了家，我就用手机这个视频打开，然后孩子他不可能老老实实的在那儿看着你，就跟你打个招呼完事儿，他就在那玩，我就在这儿看着他，然后上飞机走，就是这样。所以好好珍惜啊，王斑同志。我儿子小的时候，我那时候也是，我生完孩子大概有五十多天吧，五十多天就带着他来北京，然后那时候我们那个录像的时候就把他搁在那个化妆间那个桌子上。那是放到小婴儿篮里吗？没有，就桌子上铺一个那个小毯子，他就可以在那儿躺着睡觉啊，然后起来玩一会儿啊，然后我们也是经常在台上录像的时候他在底下玩，然后跟着各个工种，然后就跟王子现在一样，那时候他们就说我们家孩子什么旅行宝宝，随便带着哪儿抄着走就去了。包括现在也是，我可能每周也只能跟我孩子见一次，因为是工作的原因嘛。比如说我有的时候也会回去录像录晚了，真的胳膊都抬不起来，我就会跟我儿子说，哎呀妈妈胳膊抬不起来，你能不能帮我把头发上的卡子拆下来，然后他就特别小心翼翼地说，妈妈你特别累吧，妈妈我会小心一点，就是可能就是因为这种画面或者这种时间太短了，反倒都能够让我们记住每一个瞬间。而且像我们当家长的，特别孩子小的时候最害怕什么？错过孩子成长的每一个阶段。没错没错，我现在这个感受就特别深。孩子会走的时候你赶上了吗？没有。孩子叫爸爸的时候你赶上了吗？没有没有。对吧？我错过了他太多，
我们家那个在墙上专门有一个给我们宝宝，就是画他多高多高。嗯。其实每一次往上画的时候，我都不在。我回来了以后一看啊，这么高，这么高，这么，就是那个一道一道的。一道一道。就我错过了太多，所以我觉得，我要拿出来更多的时间来陪他，来见证他的成长吧。但说起来容易，其实做起来还挺难的。对，那没办法。我女儿可能也挺敏感吧，她爱穿裙子，幼儿园的老师就跟她说，哎，你这裙子真漂亮，谁给你买的？她说我爸爸给我买的。她故意要这么说。对，我觉得我很愧疚。然后说，哎呀，你这个头发真，这个头发梳得真漂亮，谁给你梳的？我爸爸给我梳的。哎呦，我说这个简直是让我，哎，我真的说不好，我觉得，这就是这个行当的无奈吧，没办法。其实有时候你会看到孩子，如果在电视机里啊，看到爸爸饰演的这样的一个角色的时候，他真的真的非常骄傲。我现在都记得，因为孩子很小，才一岁多一点。有时候我这个节目一开播，然后我从那个这个屏幕后面走出来的时候，女儿她不太会说话，她就指啊，她很开心。所以说，我们做好现在的工作，做好榜样，为他们的成长创造好的条件，不免不免。你看，你一来，我们都不聊你，都聊你孩子，你不反省一下吗？对，我这歉疚太多了，我太对不住这件棉袄了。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听宋佳伦的歌声，加油！我的心爱在天边，天边有。在高山，高山深处是巍巍的大兴安，林海茫茫，云雾间，皎洁的雪林，俯瞰着草。嘉伦给我们带来了一嘉伦的歌声，这轮我们听听耿老师的看法。你这首歌我激动了好几次，你用声音的描绘唱出了呼伦贝尔大草原那种宽广宽阔，带给我的是感动。谢谢嘉伦老师。谢谢谢谢谢谢。我第一次站在台上，然后让评委点评，这么一个飘了，有点飘了吧。我没飘，没飘，没飘，不适应。你还当好话听呢？就耿卫华听你唱这一首歌的时间，他眼前浮现那么多画面，说明什么？他注意力不集中。好好啊、接下来，让我们把当前的擂主王班请回舞台，有请。好好握握手。这回认识了。哎呦，先打一架是啥意思？你看，打起来火药味儿出来了，真搂上了。我身边的两位，都是大家非常喜爱的优秀的年轻男演员，他们的孩子在同一个幼儿园，谁将留下，谁将离开？有请二位保重，有请你们进入梦想挑战区。这一轮。反对票从注意力不集中的耿卫华开始。哎，文班老师唱出了一种力量，嘉伦老师唱出了一种感动，带给我的感动的是
佳伦老师，所以我把反对票不好意思投给王曼老师。两个都真的唱了，我觉得听起来都是非常，一个是刚，一个是柔，非常好。但是作为我自己来说，一会儿等我更喜欢刚。所以呢，佳伦老师把反对票投给你。现在两个孩子家长一人一票。祖海，抱歉了，宋老师，反对票先投给你。职业演员笑得有点牵强。王班老师跟佳伦老师他们俩的歌声真的是不差上下，但是我想告诉大家一个秘密，宋佳伦老师是我的偶像，你知道吗？哦，他的每一部戏我都看过，而且巧合的是，佳伦有一部戏叫《满秋男一号》，主题歌是我唱的。那前一段时间，他又演的那部电影《毛风美的男一号》里的主题歌也是我唱的。不是，你真的是我的偶像宋佳伦。我插一句啊，刚才我一进来了以后，我说何云，你怎么来那么早？他你知道吗？今天我的偶像，你谁呀、啊？偶像宋佳伦啊？对呀、啊。他哦，就因为这个。我说过了吗？今天他化妆化了整整两个小时。真的是实话，实真的是。所以王班老师，非常抱歉，你也很帅，你也很优秀。那这一轮我只能把反对票投给你，我支持宋佳伦，好吗？笑得很尴尬。在恒越的私心之下，这一票倒是投给了王班。我能给《越战越勇》栏目组提一个意见吗？请讲。我们能不能请一些认真负责的评委来？我早就不想请他们。这你们都认真负责点吧，你们这尤其到你这还儿女情长了你。他们俩人唱歌唱的也都非常好，我也都特别喜欢，但是我接下来要把这个反对票投给谁呢？我是这样想的。刚才在听《呼伦贝尔大草原》的时候，我想起了我儿子，因为我儿子和他爸爸唱过这首歌，每次他跟他爸爸一起来唱这首歌的时候就特别让我感动，所以一听到这首歌的时候，我那时候就在想，不管唱成什么样，我要把这个支持票投给宋老师。当然宋老师今天这首歌唱得也非常好。我给王班投反对票呢，是我心里比较有底气，我即便是投你反对票，我知道你也不会怨恨我的。所以我不好意思，王班。结果出来了，我们新人的擂主也产生了，他就是宋佳伦。每个选手都是在这儿追求梦想，对于结果是很在意的。你现在笑着离开，显着我们这个结果输赢无所谓。你作为一个职业演员，你能不能显得悲情一点？行，这东西真装不了。你知道我最大的问题是我真不太记仇。真的，衷心的祝贺佳伦，真的唱得非常好。好，谢谢。宝贝儿来了。谢谢。接下来让我们依然通过短片了解一下谁将登台挑战，一起来。战护卫在。他凭借93版包青天展昭这一角色家喻户晓，帅气英俊的外表与精彩的武戏虏获了众多粉丝的心。戏中他是南侠展昭，戏外他又是怎样一个人？时隔23年，他来到越战越勇的舞台上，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故事和歌曲？让我们拭目以待。掌声有请今晚的4号挑战选手，同样是大家非常喜爱的一位优秀男演员，他就是何家劲。家劲哥你好，偶像。大家好，各位评审大家好。这个不用配音的展昭说话是这个样子的。不然你要怎么样呢？因为看电视我们太喜欢展昭了，所以听那个配音听的习惯了。那个时候有没有拿把剑学展昭是这样？哇，天天学，动作都记得很清楚了，哗哗哗哗哗，砰砰砰砰砰。来，我们看当年展昭叔叔帅不帅？哇，那个时候真的太嫩了。
帅呆了。我记得当时好，您都是独臂，咔咔咔咔，一个手。那个是逼不得已啊，那个时候呢，其实我这个手是受伤的。当时就是有一场戏呢，你剑一定要剑。对，嗯。结果这个手呢，就撞到一根柱子。这个骨头呢，由于太用力了，对吧？那个骨头呢，就嚓就出来了。哇！出来之后呢，还不知道哦。继续拍我，拍拍，哎，怎么那么痛啊？这怎么那么就看到出来了？对呀、啊，都凸出来了，然后马上送医院，弄了两根钢钉。第二天早上，早班继续，还要继续拍。当然继续啊！这个手每天的这个纱布都缠着手，都是每天都装得很潇洒一样，出来讲话都是单手手放后面，其实是不能拿出来。那个纱布都看见了，可是这个剑怎么开剑呢？就想了很久了，我开个剑给你看。告诉你单手怎么开剑，双手的时候是可以很潇洒。这个手拿不了剑，那这个手怎么开剑呢？后来我就想到这样子看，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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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哇！太帅了啊！谢谢谢谢，黄青天太经典了。万人空巷毫不为过。我记得拍了200多集，拍了236集，那得是几年才能拍这么多集？一年，一年拍200多集，所以很恐怖的。那不是一天多一集啊？一天半。为什么呀？为什么要那么拼命的赶进度呢？一开始怎么计划的呢？一开始呢，本来只打算拍10集，是一个电档戏来的，结果一拍出来之后，马上就播出了。播出来反应很好，那电视台就说全力支援，一直拍。通常一个电视剧顶多2组啊3组人、可是我们那个时候8组人在拍。但是演员就是一组的人，就我们几个咯。哎，好辛苦啊。对呀、啊、那个时候都不知道怎么撑过来。我包大人试过怎么样啊？大家坐下来吃饭，他拿个面条，大家吃得很开心啊、突然听到哦，拿着面就睡着了，已经可以睡着了。太累了、哎呀，您之前学的专业是跟表演有关系的吗？一点关系都没有，我是喜欢踢足球的。这里同样有一位，知道什么叫保洁吗？是你啊，原来，哎呀，看到了。宋老师，宋老师从小也是奔着踢足球去的。8岁的时候呢，我老爸送了一个足球给我，一个小足球，那从此呢，就开始了我的足球梦。足球也误了我的学业，我这个学校已经倒闭了，也不怕讲了。被你给踢黄了。我们那个时候考试，不管你及不及格，每年都升级，那是要人命了，不是啊？那你怎么就进的这个圈子呢？希望各位相信这个故事啊。好，因为以前我听人家说这个故事，我都不相信。很多人说，哎，我陪你去啦啊！哦，结果没选中我，选中你了。没选中你，选中我。我真的是陪我朋友去，可是我朋友呢，对不起了，他也过世了，所以死无对证了，真的。我都说，如果我真的想去考这个演员训练班，当初我可能会选择去无线呢、对不对？可是为什么你选择去？我是雅士。哦。那你还真是个传奇人物。你读过书的母校，由于你何家劲去过，倒闭了。对呀、雅士也倒了。然后雅士也倒了。好的，何老师，不怕不怕，你可以开始演唱。不怕不怕，跟你还不熟，不怕不怕。耿老师担心一点，跟我挺熟的。耿老师，你这方面，哎，这个还真不是开玩笑。这样，耿老师，你也是我们的朋友，你也懂得我们做节目的需要。您作为他的朋友，您给我们爆爆料。对，我告诉你，他从来不让别人给他拍照片，45度角，是不是金哥？自己拍，拍的还特别好。啊哈，那今天来我们越战营，那还不拍一个留个念？可不可以拍一张啊？当然可以啊。咱们往前一点，把评委也带上，好不好？这样，金哥，我往后一点，这样脸小，好不好？谢谢。哇、wow, ，那现在哦。我们两个加帅呆了，帅呆了，帅呆了。后面这五个是谁？最近啊，这个93年的包青天，
在我们内地又火起来了。有一段您表演的视频，现在点击量特别高。我表演？你不知道吗？我不知道。一起来看大屏幕。提醒大家注意看展昭的剑，注意看展昭的剑。展昭啊，展昭，你也有失手的时候。其实我真的没失手，大家仔细再看一视频，是公孙策，公孙先生，我在收监的时候刚好过来蹭了我一下，然后就没撞进去。对呀、啊，来，我们再看一下，是吗？是。看了，你看。明白了。明白了。好，等一下把那个剑拿回来。就是因为那个镜头之后我就学了一个修剑，我把剑这样子放呢，非常非常不潇洒。你打完之后还要对不对？对对对。后来呢，我每次打完之后我的剑一定是放下来。哦、这个就比较潇洒了，对不对？啊，都是要自己来设计动作，自己来琢磨，没有什么所谓的武术指导来给你。那个时候没有时间，每个人眼睛都真的睁不开的，可是不知道为什么。你继续演啊。哦，原来是这样，对不对？很难受的。所以那个乌龙了吗？穿帮了，然后还真不知道，原来是旁边的演员撞了一下。所以公孙先生呢，大家以为他是一个真的读书人，温文儒雅。其实呢，最坏就是他。这个一个动作，刚才好在是插到后面了。其实要是如果撞得狠一点，还真有可能划伤。那个都不怕，中华英雄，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这个戏？其中有一个镜头就是非常危险，差不多是拿命来拼出来的。这个镜头只能拍一次，因为第二次呢，就是我愿意拍，那个马都不拍的了。这个镜头里面呢有30个爆破，可是我们在排练的时候呢没得事了。那这个镜头本来就是说这个马呢被一条杠丝绊倒，然后引起爆炸。我在这个镜头里面，这个马真的叫马失前蹄，突然跪了一下。跪一下的时候，我连缰绳都掉了，就差没有飞出去而已。可是又被我拉回来，继续跑，继续拍完。这个镜头呢，一次就 OK 了。大家真的可以看一看，因为那个时候呢，真的没有那么多替身。这个镜头真的是拿命拼回来的。是这个画面吗？哇！所以，像那样一个时代，给我们中国电视业带来精彩表演的。演员们献上最热烈的掌声。谢谢谢谢谢谢。今天很荣幸把何家劲老师，谢谢，我们的展昭展护卫请来了，越战越勇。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您看过展昭露功夫骑马耍帅，但是您听过展昭唱歌吗？接下来让我们拭目以待。昨日像那东流水，离我远去不可留。今日乱我心，多烦忧。抽刀断水水更流，举杯消愁愁更愁。明朝清风似飘流。有来只有心愿少，有谁听到旧人哭。情两个字好辛苦，是要问一个明白，还是要装作糊涂？直
多知与少难知足。看是个鸳鸯蝴蝶不应该的年代，可是谁又能摆脱人世间的悲哀。花花世界鸳鸯蝴蝶，在人间已是癫，何苦要上青天，不如温柔童年。不是昨日相昨天上了东楼水，广东版昨日相见同样老师。没有三分爱意在，怎也七分伤与害。我觉得我唱广东比较好听，我觉得可以继续唱广东的，你没准能搬过来，是不是啊？要是你刚才普通话那版，我现在就能淘汰你，是不是啊？送的这版啊。没有三分爱意在，怎也七分伤与害。爱恋一对字拆不开，乱世心慌意更乱，走过青天许个愿，怨天且怨地难尽于。鸳鸯似永远不死，哪管那段年代，红蓝绿绿都相信相爱，可化蝶远飞，旧戏新做化作传奇。最苦乐与悲，最难判是与非，又甜又苦全是戏。好，我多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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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真好听，好听，谢谢谢谢谢谢。靖哥，就刚才你这个广东话这一版一唱完之后，没准能翻过来。你看宋嘉伦，他的现在笑得很勉强，人家是艺术家。来，嘉伦，嘉伦。靖哥，这我偶像，你这。因为嘉伦呢，现在也拍很多这个动作电影，对吧？很多战争电影，耍过剑吗？没有，靖哥耍得好。开过枪吗？不是，我刚才这个特别奇怪，那个炸点跑得也好。最让我觉得不可思议的是，居然头套没掉。有请二位共同步入梦想挑战区。这一轮我们的反对票从耿维华开始。你现在从我开始不是为难我吗？哎呀，靖哥是多年的好朋友，嘉伦的音乐确实很打动我，靖哥。靖哥的广东话版的你觉得怎么样？对不起，靖哥，我把反对票投给靖哥。我觉得广东话那版唱得很好啊。啊，耿维华听不懂广东话。郭峰老师，刚才唱国语我没有感受，唱粤语真有感觉。我在想哈，你为什么不唱歌呢？其实我觉得你不比刘德华差。有唱过。那后来为什么没继续下去呢？那个时候我其实一直都还想，就是很开心的，拍戏也好，唱歌也好，做一个开心快乐人。做人开心就好了。当然了，当然了，当然了。明白明白，他对音乐的态度就是玩，他不尊重。但是我觉得没有演唱下去。就是又能够演又能够唱，真的是很可惜。嘉伦老师也不错，不过在这一轮当中，我还是更喜欢何老师的表现。那我就把这个反对票投给嘉伦，不好意思。那刚才在看回放的时候，在看视频的时候，我一下子又。就真的好激动啊，因为那个时候可以说是伴随着我的成长这样子过来的。再看到那个年轻时候的那个展昭，我觉得哎呀真的好帅呀，真的太棒了。你敢说刚才那句话吗？刚才说什么了？知道吗？我来爆个料。何老师的那个影像出来之后，祖海就跟那个跟花痴一样。哦，好帅啊。然后我说那现在呢？我
我不能够接受他现在这个样子。急了，你知道吗？我说，哎呀，我说真的有点不能接受，哎，因为真的那个形象太深入人心了。那我要不要换个头套出来？刚才又听到了靖哥的那个《新鸳鸯蝴蝶梦》的国语版跟粤语版，哎，我真觉得，哎，特别的棒。所以嘉伦老师，非常非常抱歉，我把这个反对票投给你。我前两天还在一个新闻网站上看到了您的消息，说当年就是跟刘德华并驾齐驱的，后来弃影重商了，哦，说现在是亿万身价，我想说是真的吗？说真的啊，其实呢，多少身价对我来说真的不重要，问题是我现在的生活，我自己的生活也不需要太多钱。我现在做这个健康食品是我的理想，我真的希望能够帮到人，也帮到我自己。为什么就不演戏了呢？为什么就没有很多的作品给大家了呢？我虽然现在没有作品，可是我有食品啊。你看恒越乐的作品和食品对于恒越来讲，你看我这就看出来了，食品更重要。对，食品对我来说更重要，要不我怎么吃得白白胖胖的呢？这位评委，这位评委，哦，对，该 我提醒一下你现在是站在唱歌的角度上给予专业的评判。哦，那个你不是那个娱乐记者，你搁这干啥呢？你太八卦了，我。好的，该我评判的时间了。其实我分不出胜负来，我跟刚才的那一轮比赛是一样的。其实我想告诉大家的就是，我很专一，宋嘉伦老师就是我的偶像。那我接下来这一轮，我依然会支持宋嘉伦。所以，不好意思，何老师，我把反对票投给你。宋嘉伦是你的偶像？对呀。那你刚才表现那么喜欢何家劲？我一点没看出来，宋嘉伦，你那么冷落的。如果偶像都是这样的待遇，我一刻不成为你的偶像。来，黄秋。你作为一个主持人，你觉得你是一个合格的主持人吗？我觉得今天我们其他人都不太合格。不是，通常按照我们的比赛规则是第一轮从耿老师那边，第二轮从我这边开始。你觉得今天每次都让你最终没难他了？对，为什么每次都最是这样？我给你一个解释，方秋，由于你不是专业的歌手，你代表了民间的力量。台上的两位也不是专业的歌者，所以不专业的投不专业的最合适。我是来自民间的，但是你忘了一句话吗？高手在民间，对吧？这两位都是高手啊，你让我这民间的怎么来评判呢？来，现场的朋友们，觉得这一轮要让何家劲老师劲哥继续留在舞台上的，请掌声示意我一下。好，各位朋友稍冷静，如果觉得刚刚这个宋嘉伦老师那一首呼伦贝尔大草原唱的也不错，希望他继续留在舞台上的，请示意我一下。不分上下。好了，主持人，以你的聪明才智，你知道我要选谁了吗？对不起，我耳朵背。你年纪轻轻的，你背什么呀你？我真听不清谁是，我看大伙都呱呱呱的。今天让我来选择，我觉得这真是，哎呀，时间不早了，我家里还有事儿，我先。你投完这票的时候，我真的不知道该投谁了。得罪人的事儿总得你来。那如果这样的话，何老师是我的偶像，何老师一直在示意我让嘉伦继续留在舞台上。嘉伦，我也真的非常喜欢你演的戏，喜欢你的歌声。靖哥，不好意思。啊？杨帆哭了。靖哥，我觉得今天你那么有实力，没想到你遇到了黑幕。你不能因为说我长得黑就是黑幕吗？我们有机会一起踢球好不好，靖哥？
来，再一次把掌声送给何家劲。今晚的越战越勇还有最后一位没有登台挑战的选手，他又拍过哪些经典的影视作品呢？来，通过短片认识一下。儿子刚刚，他们是小品界的黄金搭档，他们曾多次登上央视春晚的舞台，两位老朋友在越战越勇的舞台上再次携手，他们能否力压群雄呢？让我们拭目以待。掌声有请今晚的五号挑战选手邵峰、尚大庆，有请。欢迎邵峰，欢迎大庆，你好。各位老师好。老师好，大家好。二位也是大家非常喜爱的演员，邵峰是2014、2015、2016连续三年登上央视春晚，对。然后其实大庆也是在零几年的时候就上过春晚，对，所以是我们中央台的好朋友、老朋友。因为越战越勇啊，是我特别喜欢的一个栏目。嗯，今天在座的五位评委老师都是我的非常好的朋友。好、哦、啊，耿老师，你如雪的新书吧，是吧？对，郭峰哥哥。轻轻地捧起你的脸，这个祖海，祖海老师，你是谁？为了谁？啊，还是个对唱。现在我们的南方又在洪涝灾害。对，当年是98洪水的时候。98抗洪啊！对，此时此刻，我们的指战员仍然奋战在抗洪一线。这首歌仍然还是献给他们。对对对对，还有我们的姐姐，我应该叫妹妹。恒月妹妹，嗯，多少都叫完了，多少好听的歌。我冲个样来给自己看，太有味儿了！你怎么这么有味儿啊？这个味道啊，就是这不是一天两天，这是体会的。那得是一个星期不换衣服才能出来的。别人的歌都唱了，把方琼的歌也唱一唱。他的歌就是把前四位老师的歌全都唱跑调。我的特点是甭管怎么跑，最后都能回来。跑不丢是吧？跑不丢。今天参赛的这些个嘉宾，嗯啊，首先杨帆颜值不用说吧，这颜值。哎、宋嘉伦颜值不用说吧。何家劲。我们俩这颜值，就这一期《越战越勇》颜值最高的一期。哎，说了这么多，咱们大庆老师一句都没说呀。这个我们习惯了，主要是习惯了。这个其实我们两个真的比亲兄弟还亲。我有一个弟弟，我的弟弟跟他同岁，我跟我弟弟在一起待的时间都没有我们哥俩待的时间长。我们两个是同班同学，同班同学之后我们两个又去了同一个单位。嗯，啊，哎呦，那时候好年轻啊。啊，对，哇，邵峰头发还曾经这么多吗？这是我们两个在学校的一个小品，对，当时获了当年的那个全国一等奖。我刚才介绍啊，包括两个人上春晚，其实都是每个人和自己其他的搭档合作上春晚演的小品。对，而你们二位却好兄弟却没有同台合作过。嗯，对，其实我们两个在不同的大赛上我们两个合作的比较多、比较多。嗯，但是在春晚这个舞台上我们两个总是擦肩而过。其实我们两个从98年开始就不断地创作作品到春晚这个舞台上来冲击。对，但是每年都是到了年27啊或者28呀，最残酷的一次就是年29，嗯，你最后一次彩排，彩排完了也很好，总导演也跟我们说不错啊，小伙子啊，明天好好睡一觉，30晚上看你们的表现，也都这样说了，我们觉得没有问题了。回去以后也那时候也不敢放鞭炮啊，这不那你太张扬了，嗯，我们俩就买几个气球给他吹起来，在影视之家那个屋里边拿摁钉给他钉上。我们两个鸡咔鸡个掌，拿一人拿个小大头针，棒棒棒棒棒，对对对，高听那个声，对，听那个声就算庆祝一下。对，然后说该睡觉吧，睡觉，咱养精蓄锐，明天再排一排。现在凌晨4点来电话，说你们节目拿下了，明天你们就可以回单位了。第二天
我们坐在那个火车上回去，回去我们走的时候，实际上我们两个人都没有说什么话。嗯，因为当时就觉得冲的这个两个多月那个劲儿啊太卯了，当真正的火车离开北京了，我们才感觉到哎呦，今年这个事儿完了。嗯，做出的努力没有大家不知道啊，没有在春晚这个舞台上。其实因为我们的电视台的职工太了解了，对，因为每一位积极参与春晚的这些演员们，你们的辛苦导演是看在眼里的。对，最后留哪个去哪个，他们就像我们这些评委在现场淘汰一样很纠结的。对，后来我们不断的参加春晚以后也理解了。对，因为春晚这个舞台的确是太大了，的确是需要更好的节目。后来就是我们不断的在努力，就是实际上冲击春晚成为我们两个的一个梦想了。终于在2007年，我和郭冬临老师的一个小品叫《回家》，我第一次上了春晚。2009年，我和孙涛的演的《吉祥三宝》，他的那个《水下除夕夜》，上了春晚。马上2017年，春晚又要来了。二位是不是要投入到创作当中了？对，为了完成我们的梦想嘛，我们继续努力。唯一一个小小的希望，如果今年春晚有幸你们真的能上的话，一起合作一下。对，可以。加油，加油，加油！好，好，谢谢，谢谢，谢谢。二位当年是排话剧、排小品，歌应该二位也没少唱。我唱歌真是不行，我呢不行，你来干嘛呢？我就是在这，因为在有大庆啊，那他来更有可能成功啊，因为他比我还差呀。今天唱什么歌？既然是兄弟，我们给各位老师，献上一首《兄弟干杯》。加油！夜晚风吹，今宵多珍贵，兄弟相聚是幸福滋味。笑容与泪水，从容地面对，把酒当歌，笑看红尘，我们举起杯。今夜歌声醉，今夜月儿美，放飞梦想难得几回醉。好久没有我拥抱的滋味，今夜我要痛痛快快陪兄弟干杯。看吧兄弟，五星红旗迎着风儿飞，多少苦累不后悔，让失败化成灰。来吧兄弟们都举起手中的酒杯，好兄弟干一杯，我不醉不归。看吧兄弟，五星红旗迎着风儿飞，多少苦累不后悔，让失败化成灰。来吧兄弟们都举起手中的酒杯，好兄弟干一杯，我不醉不归。亲爱的朋友们，我们今晚越战越勇明星战马上进入到最后最关键的时刻，让我们再一次请回当前的擂主，有请宋嘉伦。接下来在今晚的最后时刻，再次有请双方选手共同进入梦想挑战区。今晚最后最关键的投票从方琼开始。我觉得逗人笑其实是一件很难的事儿，但是每次看到邵峰老师和大庆老师都会让我们特别的开心，因为他们有特别多精彩的作品带给我们。今天呢，两位能够在我们这个舞台上以唱歌的这种形式出现，让我们更是觉得很惊喜，非常羡慕你们之间的这份友情。所以我想把我的这个支持票送给
邵峰老师和大庆老师，我也非常喜欢你的歌，喜欢你的作品，嘉伦，我不好意思了。邵峰老师、大庆老师，你们好。你们驾驭舞台的能力实在是太强了。从你们俩一登到舞台上，我不知道别人，反正我是被你们吸引过去了。我觉得你们说的也好，唱的也好，而且通过这一首歌把你们兄弟之间的那种情跟爱淋漓尽致地表现出来，让我非常的感动。但是刚才我不知道二位老师听到我那个对宋嘉伦老师的那个感受了没有，他是我的偶像，他真的是我的偶像，所以我就把反对票投给邵峰老师和大庆老师，并不影响我喜欢你们两个，知道吗？好吧，好吧，我非常喜欢你们两个。好吧，好吧，好吧。在这我给接下来的评委一个善意的提醒，如果夸对方说那么老半天最后不投人家，咱们前边就甭废话了，好不好？邵峰老师跟大庆老师，我们就是是也算是老朋友了啊，而且你们刚才在舞台的表现力又这么好，我真的是真的不忍心去按这个键的。嘉伦哥的荧幕形象就是又是那么的男人，虽然都是文艺圈，但是毕竟还是两个职业吧，可能是一种另外一个职业的吸引吧。我觉得我选择支持一下嘉伦哥，抱歉。好，嘉伦老师已经很厉害了，我觉得你能够站在现在哈已经很厉害了，但是我觉得他们两个哈选歌更厉害，因为和他们两个的这个整个的经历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合适，而且这首歌太到位了，再加上这个大庆老师还能够二部一直坚持哈这种唱，而且唱得非常准，我觉得真的是特别不容易，所以我还是把反对票不好意思，好，好，郭峰把他的反对票投给了宋嘉伦，这样，前四位评委2-2战平，接下来有请耿维华。今天得罪人的永远是我跟方琼，所以方琼受到一种折磨能理解，因为他不是这个专业，我受到的折磨因为我是这个专业，但是呢，就是说，真的很难呀。做节目每期耿维华不受受折磨他没有收视率，真的都是好朋友，你说况且他们都不是专业唱歌的，而且在演艺界他们都是鼎鼎有名，而且有特别强的实力，你说这个我刚才把我和何家劲这么好的关系我给干掉了，我真的是我心里不舒服。我们知道耿维华的朋友很多，你不差这两个。这样吧，这个嘉伦唱的是对家乡的爱，邵峰和大庆唱的是兄弟之情，其实都有异曲同工之处，但是这一次说实在的，嘉伦他们二位带给我的感动好像更多一点，很抱歉，我把反对票投给嘉伦。允许我在这里表达一下我的敬意，因为那个就像方琼讲的一样，每次见到他们我就开心，特别开心，而且我们都有一段部队文工团当兵的历史，我也是一样的。再有呢，我们不是第一次在一个舞台上竞技，我记得有一年全军小品大赛，我们都表演完了以后他们压轴，所有台上台下的人包括编幕条的人围得满满的看这两位腕在这表演，他们出场之前我们的最高分我印象中是9.4几，不到9.5，他们是9.98分。哇哦，他们已经在全国是特别让人熟悉喜欢的演员了，在我们部队文工团序列里边无人可敌的，我已经替你们哥俩把这一位子坐热乎了都。现在要跟你不用坐了，现在我捧奖杯就走了。在这里要祝贺大庆和邵峰挑战成功，成为我们今晚为梦畅想的银话筒的获得者。女士们、先生们，今晚的节目到这里还没有结束，用热烈的掌声有请音乐人郭峰作为颁奖嘉宾，为今晚的获胜者颁奖。有请郭峰老师。祝贺祝贺祝贺！太棒了，太棒了，太棒了，太棒了！来，继续加油！有请获胜者。
发表获奖感言。特别的激动，希望我和大庆呢，能够在我们的这个演艺生涯里，能给大家带来更多的欢笑。今天我突然发现，我们俩在演唱方面还有潜力，下回继续努力。所以，让我们共同期待2017年二位在春晚为大家唱歌。好。当然，在这里我还要祝贺宋嘉伦成为了今晚的亚军。再次感谢各位，今晚的越战越勇到这里和您说再见了。您依然可以通过屏幕下方的报名电话、报名邮箱以及手机软件天籁 K 歌越战越勇报名专区参加我们的节目。本周日21:20，请继续收看越战越勇暑期特别。